们来拍卖这100块钱，5元起拍，每次加价至少20，出价高的得这100。但是还有个规则很重要，出价第2高的人不仅没有奖励，还必须支付你说的那个价。我先来5块。好，好什么好？你出价呀？我不出。啊，谢谢。那你呢，哥哥？哎，你们爽哎！不错，再来一次。那我先出嘛，5块。你又不出？那我说的是我。你拍卖者还能出价？咋了？我定的规则。我出100。我不出了。啊？那我成功了。掉了，分回去。你不是天天都在看行政剧吗？到脑袋还是用不完，你看一点儿都没看进去。手机屏太小了，确实看不进去。好的，这次我看进去了。最后一次，我喊3、2、1，大家一起出价，价最高的得，第2高的也要出钱。2、1， 5块。我又亏了。